月十二日早，演员李晶晶微博发文宣布自己退出演艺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退出伴随我34年的演艺生活，专心带孩子，做我人生的第二个职业。对于演员这个职业，我无怨无悔，感恩我朋友圈的前辈、同事以及朋友们多年来对我的帮助和关心，感恩生活，感恩大家，感恩多年来一直陪伴我的观众朋友们，祝大家一切安好，爱你们。据悉，李晶晶曾参演过《金婚》中的高淑贞，《潘席当家》里的麻辣媳妇张云凤，《宝乐婶》的繁星世中传播正能量的宝乐婶等耳熟能详的作品与角色，也因其具有亲和力且朴实的形象被观众称为胖嫂的同时，李晶晶也在微博的最后表示，她最不舍得的是一直以来支持她的观众和粉丝，这样耿直的女演员在如今的娱乐圈很少，希望李晶晶未来可以越来越好吧。